在2021年的今天，当人们谈论起游戏的最佳画质时，唯一的答案就是 PC 电脑。和售价3-4千人民币的游戏主机不同， PC 的硬件能力丰俭由人，最顶配的游戏电脑纯粹的硬件价格多达几万人民币。当然，顶配电脑的画质也是主机所不能及的。基准级别的画质，简单易用的游戏体验，高性价比，似乎成了如今时代主机的身份标签。可能现在的很多年轻玩家不能理解啊，如果时间回到20多年前，电脑和主机的画质情况是完全逆转的。在世纪之交的那个年代，真正的独立显卡这一概念才诞生不久，当时 PC 上 2D 游戏依然大行其道， 3D 游戏只是方兴未艾。想要找最潮流的 3D 大作，那必须是主机了。这一概念直到 PS3 和 Xbox 360的世代才逐渐扭转过来。在此之前的 PS2 作为主机黄金时代的尾声，不仅自身成了迄今最有名的游戏主机，更是和隔壁的 GBA 一起开创了游戏机的巅峰时代。现在就让我们走进 PS2 以及索尼 SCE 的那段黄金岁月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开始讲 PS2 的发展历史。红酒，你已经2.5个星期没有更新了，生产队的驴都不敢这么写呀。哎呀，我这不就来了吗？各位的一键三连都准备好了吧？安排一下好吧。 PS2 发售是在2000年，但是相信熟悉科技达人的老观众都知道，一份全面的历史回顾从来不能从发售开始讲，我们的时间要退回到红酒。我猜到你的套路了， PS2 的杀手锏是 DVD， 你是打算从1994年开始讲是吧？不是，1991年。在聊开发 PS2 的故事之前，得先简单的回顾一下 PS1 的发展历程。回顾 PS1 有助于理解为什么说索尼或者说九都良木剑这样去开发 PS2。 1991年索尼和任天堂两家公司分道扬镳，两家合作的 SFC CD PlayStation 项目告吹。这一段故事我在 PS1 发展史中有介绍，索尼当时的项目负责人九都良木剑其实对 SFC CD 有所计划，就是通过和任天堂的合作拿到主机游戏界的入场券，到时候就可以凭借着任天堂合作方的身份，光明正大的和史克威尔这样的第三方游戏厂商接触。等到时机成熟之后，就大旗一挥，索尼自己出来做主机，带着第三方反了任天堂。日本任天堂不只有炸，同意了。结果索尼带着 SFC CD 样品去美国参展会的时候，美国任天堂旗下的绿石梦之队发现了索尼和任天堂合同中的猫腻，任天堂老总山内溥勃然大怒，直接单方面终止了索尼的合作合同，去找欧洲的飞利浦去了。九都良木剑知道任天堂单方面毁约的消息，仿佛晴天霹雳，破口大骂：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当当，斗破主机开幕了。虽然项目告吹，但是索尼还是勉强同意让九都良木剑继续做主机。九都良木剑因此成立了索尼 SCE 来专门负责主机。否极泰来， SFC CD 接触的主机厂商还是起到了作用。后来随着 PS1 开发机套件制作完毕，索尼也和各路游戏厂商牵上了线，厂商们都对 PS1 这款专注 3D 性能的主机很感兴趣。光碟代替卡带也使游戏公司的开发成本暴跌，最终 PS1 上市之后大获成功。但是九都良木剑不会就此止步啊， PS1 在开发过程中遭受工期紧张、索尼内部不看好等掣肘，使得 PS1 的硬件开发充满了赶鸭子上架的味道。这些过往的遗憾，九都良木剑在心中牢记，是要用如山的父爱在下一代主机身上找补回来。 PS2 的故事就从这里开始。1994年 MPEG-2 标准发布，这是面向 CD 的下一代光碟的标准，最终产品大家也都知道了，就是 DVD。 CD 光碟1982年诞生，容量高达 650-700MB， 放在90年代也不算落伍，但是 DVD 的容量高达 4.7GB， 在90年代无疑是一个天文数字。 PS1 后期的游戏，比如说最终幻想之类的，一张 CD 碟都塞不下全部内容了，甚至要3-4张 CD边玩边换碟。因此九都良木剑一看到 DVD 光碟激动得不得了啊，哎，这个东西好，赶快给我安排，我要拿来做新主机。众所周知，日企部门与部门之间的联动是比较弱的，你搞你的我搞我的，老死不相往来。就九都良木剑这个合作要求还得打报告。报，隔壁 SCE 部门九都良木剑
奏请我部就 DVD 一事展开合作。索尼光碟负责人呵呵冷笑，我光碟乃天朝上部，物产丰盈，无所不有，原不及内部项目已通有无，要光碟可以打钱。消息传回来，索尼 SE 部门上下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来，这还是一家人吗？最后九多良木健亲自拜访，深入沟通，发现人家也有难言之隐， DVD 技术太新了，成本爆炸，用到主机上肯定要超支啊。1994年12月3号 PS1 才发售， DVD 标准定型的时候 PS1 还没上市呢，那个时候索尼上下对 PS1 能不能成功都还是未知数的。而且90年代的主机市场和现在主机搞半代升级的 Pro 版不同，换代就是换代，半代升级隔壁世嘉确实做过先行者，世嘉 32X 在16位主机上加了一个32位的脑袋，最后和自家的土星主机相互竞争，提前被放弃，就活了两年不到，直接把世嘉北美的粉丝气得大半脱粉了。因此90年代搞半代升级绝不可取， DVD 能且仅能是次世代了。最后九多良木健大手一挥，先看看 PS1 首发情况怎么样了。1994年12月3号 PS1 正式上市，短短几个月时间过去就取得了极大的成功，它是当时市面上第一款可以不用任何外设就能实现实时 3D 渲染的游戏主机。在此之前虽然 3DO 主机是第一款32位游戏主机，但是游戏阵容羸弱，最后就真没折腾出能拿得出手的 3D 游戏，更多是 3D 贴图游戏。 PS1 虽然是索尼的主机，但是 SE 的运营策略很不索尼，机器居然是贴着本甚至赔钱卖，低价推广装机量，同时索尼对第三方厂商的抽成也是全业界最低的，基本上是一场豪赌，如果索尼 PS1 不能达到数倍于同行的装机量和游戏销量就等于亏。当然现在我们也知道结局了， PS1 成功了。本来索尼内部的 KPI 是 PS1 整个生涯周期的出货量500万就算成功，没想到很快就完成了。 PS1 获得成功，索尼 SE 总算保住了小命，1995年起 PS2 的开发可以落实了，九多良木健即将开始游戏机史上前无古人的微操。光碟这种东西可以从长计议，作为一款游戏主机最重要的毕竟还是性能。由于 PS1 是1994年诞生的主机，算是同时代里面最早的一批，因此面对之后上市的世嘉土星和任天堂 N64， PS1 在画面表现上都略逊一筹。新主机的开发不是主机厂商一个人闭门造车就能完成的，因此在 PS2 的预研阶段，索尼 SE 和各路第三方厂商进行了大量的讨论，咨询他们对同时代三款主机的看法。对于游戏开发者来说，90年代的第一代 3D 主机绝对是开发噩梦，各家的区别只不过是比谁更烂而已，当时的硬件架构奇葩的能让开发者上吐下泻。先从世嘉土星开始，土星的硬件架构是两个 CPU 加两个图形加速器，不是双核啊，是分开的两片芯片，两个 CPU 的规格是一模一样的，但坑爹之处在于他们共用一条总线，也就是说 CPU 对外沟通的时候要两颗 U 挤着用。开发者看到这个架构头都大了，能不能只用一颗 CPU 放下另外一颗不管呢？也可以，但是只用一颗的时候性能理所当然就剩 50%， 这个情况下又打不过 PS1， 画面简单的游戏够用，但是有几个人买新主机是为了玩小游戏的？然后开发者真的整不会了，只好不耻下问咨询世嘉的员工，然而世嘉内部的地方开发者也玩不懂，所以大家只好不懂装懂。沙漠和 VR 战士的开发者林木玉曾经接受采访说，木星的两颗 CPU 啊，即使 SEGA 内部的员工能用到 1.5 颗就算是非常优秀的了，完全发挥两颗的，我不把话说死，可能或许大概应该估计 1% 的人能吧。两颗图形加速器相对来说还算分工有序，一颗负责背景画面，一颗负责模型和贴图，虽然有两个，但是数量优势也比不过规格劣势。 SEGA 觉得这一个世代的 2D 游戏比重还是会比 3D 大，因此土星的 3D 机能打不过 PS1， 2D 反过来稳压一头。但是世界大潮流已经转成 3D 了，土星在光影特效方面全面落后于 PS1，
最后惨败。任天堂 N64 因为是三款机器中推出最晚的，因此硬件架构也是相对最合理的 CPU 加图形加速器的模式，但是偏偏大家都在换用 CD 光碟的时候，任天堂还是铁了心的要用卡带。 CD 一张 700MB， 到了后期不够还可以推出多光碟换着玩。任天堂 N64 的卡带 64MB，卡带这玩意还不能热插拔，所以还不能像换光碟那样换碟扩展容量。最致命的是成本，光碟连碟带盒子$1不到， N64 卡带加授权费可以吃掉第三方十几二十美元的沉没成本。同样的游戏，同样的销量，在 N64 上的利润要比另外两家少30%以上。开发者表示，任天堂真当自己大小姐啊，慢走不送。最后就是索尼的 PS1 了，授权费最低，机器销量高， CD 支持好，无论怎么看似乎都挺实在的一款平台，还能有什么开发难度呢？它没有完整的 GPU。 没错， PS1 CPU 内部有一颗缩写叫 GTE 引擎的协处理器，但是它不直接参与对画面的构建。 GTE 只负责各种参数的运算，相当于给 CPU 配了一个计算器，自己算不过来的东西交给计算器出结果，拿回结果自己继续整合归纳。没办法， PS1 的前身是索尼和任天堂合作的 SFC CD， 而 SFC 乃至之前游戏主机就是 CPU 既当爹又当妈的。 PS1 开发的早，反而在当前时代中成了旧时代的残党。索尼 SC 听取了开发者的反馈意见，总结就是三家都是残疾，就没有正常的。久多良木健了解情况之后表示，这是一定要把 PS2 的硬件安排好。首先是 CPU， PS1 上使用的是 MIPS 的 R3000A 魔改版， PS1 既然取得了成功，那么萧规曹随， PS2 继续沿用 MIPS 也属于理所当然。 MIPS 如今大家已经非常陌生了，一提到 CPU 不是 x86 就是 ARM， 但事实上在90年代 MIPS 曾经是游戏机械 CPU 的霸主。 PS1、 土星、 N64 全部用的是 MIPS 架构的处理器，原因很简单， X86 价格上天，90年代主机界在成本方面比今天更敏感，根本不会用。 ARM 架构在当时主攻低功耗，低功耗过了头，功能过于简单过于弱，连64位的指令集都要等到2011年才支持，别说主机了，掌机都看不上啊。 MIPS 架构和 ARM 架构同属 RISC 精简指令集，结构简单，两家公司在商业模式上有区别。 ARM 公司不自己生产和设计处理器，只负责架构设计，之后授权给各大公司进行生产具体的处理器。 MIPS 同样是授权处理器架构给第三方生产，但是比 ARM 更贴心的地方在于， MIPS 设计完架构之后会自己推出一个标准的样板处理器的图纸，跟架构一起分发给授权商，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你野心大一点勤快一点，就可以在我的技术上你自己魔改继续精进，如果你懒得搞呢也没事，直接用我的方案去生产也行。所以 MIPS 架构在90年代广受日本企业的欢迎， NEC、 日立、东芝等公司都用了 MIPS。 索尼当时的选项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东芝，原因有两个，第一是 NEC 当时为任天堂 N64 提供了芯片，日立为世嘉土星提供了芯片，这都不是一路人了，怎么可能把订单交给你呢？其次就是1995年日本发生了阪神大地震，各地的半导体工厂多少遭受了损失，东芝正好也是有求于索尼，需要这一笔大订单缓一口气。索尼老哥，看在党国的份上，拉兄弟一把吧。于是久多良木健带着 SC 和东芝搭上了线，为了能够倾力灌注自己的父爱给 PS2， 久多良木健充分地利用了自己的甲方优势，瞪鼻子上脸，既然你是有求于我，那这个项目全部都得听我的。东芝连忙摆手，没问题没问题，大海航行靠舵手，芯片开发靠索尼，你是电你是光，你就是我的 superstar。 1996年， MIPS 上架了全新的 R5000 处理器，这是一颗纯64位处理器，在位数上领先 X86 数年， ARM 十多年。在80-90年代，当时都用主机处理器的位数来划分主机的性能，8位机、16位机、32位机，因此64位处理器在当时除了性能考量，更是主机界营销的必选题。日立、 NEC、 东芝都顺利拿到了技术文件，索尼和东芝就基于 R5000 处理器进行深度魔改，最终的 CPU 代号就是 R5009。R5009 并不是全部啊，
有了 CPU， 图形处理也是主机的命脉啊。在九十年代后期，整个业界当时已经意识到了 CPU 作为通用处理器，运算 3D 画面的效率太差，设计额外的定制电路来负责图像处理已经成为共识。索尼通过和游戏开发者相互探讨技术细节之后，久多良木健高瞻远瞩，制定了一个战略方向，让主机游戏的画面向 CG 动画靠拢。于是 PS2 的画面处理立下了三个目标：高多边形生成数、复杂的画面特效和优秀的光影效果。在32位主机的时代，一款主机从立项到上市也不过是1到2年，可到了开发 PS2 的时候，索尼很快就发现研制周期已经不能遵循先例，进度明显比以往慢得多。如果说大家都一起慢就算了，但是越来越多的情报显示，世嘉在1996年已经意识到了土星的失败不可逆转，于是更早的投入到了次世代主机的开发当中，进度居然比索尼还快得多。久多良木健说不急那是不可能的，带着索尼 S1 去业界内转转，看看有没有趁手的可以快速用的图形技术，然后满世界兜了一圈，败兴而归，太烂了。受制于当时的半导体水平，根本就没有靠谱的图形加速器。当时能做图形加速器的基本上是美国公司 3DFX、SGI 等等，真正的独立显卡的概念到1998年才出现，在此之前都是 2D 或者 3D 的加速卡，都需要 CPU 参与到游戏画面的生成当中。90年代的处理器不光是性能弱，更大的麻烦在于带宽太窄，根本不能在单位时间里和图形处理器完成充分的信息沟通。中国有个三个和尚的典故，一个和尚挑水喝，两个和尚抬水喝，三个和尚没水喝，在当时的计算机业界直接就一个和尚没水喝了。久多良木健非常不满意，这样的图形性能怎么能承载我如山的父爱，怎么能把 PS2 装点成二公主。而且从自家的光碟部门那边了解到，目前 DVD 光驱的成本还是很高，一时半会还是降不下来。但是 PlayStation 家族从诞生之初就同时承载着推广最新光碟的使命，如果 PS2 不搭载 DVD 光驱的话，自己的立身之本都没了，到时候不要说消费者不同意，索尼内部开会高管都能用狗血帮整个索尼 S1 全员泡澡。反正新主机不能比 Sega 更快了，而且 PS1 的销售势头也还挺好， S1 觉得急也没有用，不如放平心态，于是大手一挥，索尼乃天朝上司，技术风云无所不有，原不济外国技术已通有。接着就带着东芝自己研究硬件了。1996年到1997年32位主机进入了大作频出的高潮期，再加上任天堂的 N64 的进场，索尼和世嘉默契的打算一套组合拳把任天堂干趴下，于是不约而同的开启了惨烈的价格战，从299美元一路杀到249甚至199，杀敌1000自损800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新主机的硬件成本这个本来就很敏感的要素现在变得更加敏感了。索尼已经从各路情报网中大概了解到世嘉的新主机 DC 的各项参数了，其中比较重要的就是自带电话网线接口和每秒300万多边形生成数的图形性能。因为成本限制， DC 没有使用 DVD 光碟，而是使用了雅马哈基于 CD 技术改良的 GD-ROM， 一片容量 1GB， 同时保留了 CD 的兼容性。最后让 S1 上下躁动不安的是，从规格表上看，世嘉 DC 的上市价格会很低呀。经过多轮讨论，索尼内部最终确定的 PS2 战略方向是：第一，多边形和特效必须超过 DC， 在画面上压倒 Sega。 第二， PS2 不用和世嘉比价格战，因为土星基本被世嘉放弃，到时候价格战可以让 PS1 来陪 DC 来打。第三点， PS2 要向下兼容 PS1， 其中向下兼容 PS1 这一点绝对是久多良木健的神来之笔，因为在此之前的主机界基本就没有向下兼容这个概念。虽然对于有些主机来说，向下兼容难度相对没有那么高，但是当时市面上一直流传的这种迷信，向下兼容会影响新主机游戏的销量，于是向下兼容就和黑色外壳主机都会爆死等等言论，构成了九十年代主机的业界迷信。但是久多良木健一次性要实践两个 ，PS2 要向下兼容 PS1， 同时 PS2 要做成黑色 ，S1 上下大惊失色，纷纷劝阻。剑总三思，黑色主机万万不可啊，祖宗之法不可变啊。久多良木健却是很有自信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我 PS2 天下无敌，只有他杀敌的份儿
怎么可能被敌人杀呢？那么要怎么实现向下兼容呢？答案很简单，和之后 PS3 怎么向下兼容 PS2 是一样样的，直接把 PS1 的 CPU 塞进 PS2 里面去。但是 SCE 处理的很聪明，这个 CPU 还不白塞， PS1 的 CPU 在不运行 PS1 游戏的时候是作为 PS2 的南桥来使用的，像手柄啊、记忆卡之类的外设都是交给这颗老 U 来负责的，可以算是物尽其用。红酒啊，所以说图形处理器呢怎么还不讲？ PS2 的图形部分是这款机器最大的争议点，可以说是省钱办大事的究极典范。前面我们说到90年代制约处理器图形性能的最大制约就是总线太小， CPU 对外通信的带宽不够，如果要做大带宽那么成本就控制不住。但是 PS2 既要画面强于对手，又要留出成本空间给 PS1 CPU 和 DVD 光驱，这是死命令。最后索尼想出了一个让全世界开发者恶心的上吐下泻的旷世奇招，把图形处理器拆成两半，其中一部分塞进 R5900 的 CPU 里做成一颗芯片，这就是 Emotion Engine 情感引擎，简称 EE。 为什么叫做情感引擎呢？因为 PS2 的一大亮点就是开发者终于可以在游戏内让 3D 角色通过模型变化来做出复杂的表情，在此之前表情只能由贴图展现，游戏角色从头到尾都是死妈脸。除此之外，诸如光照啊、顶点渲染啊、特效等主要的核心功能都是通过 EE 内部的 VPU 实现的。拆剩下的那一部分图形处理器叫做 GS， 负责打杂、填充像素、生成多边形，大部分单调的苦活累活都交给它。为了把打杂能力专精到极致，东芝还为它配备了一块 4MB 的 EDRAM， 48GB 每秒的带宽，2560比特的总线宽度。为了保持联络 ，EE 和 GS 之间的总线位宽高达128位。总之 ，PS2 的芯片在规格上完美实现了 SCE 提出的高性能、低成本的设计目标。索尼和东芝合作愉快。1998年11月，四家孤注一掷的提前带来次世代主机 DC， 因为采用了128位音频芯片，所以在宣传上四家 DC 宣称自己是128位主机，遭到无数游戏界内行嗤之以鼻。虽然 DC 吹水营销很 low 啊，但是 SEGA 这回拼了老命，直接给出了超低的199美元首发价，震惊全世界玩家。而 DC 简单清晰的硬件架构加上 Windows CE 的软件支持，成为了90年代开发游戏最方便的主机平台，广受开发者好评。任天堂 N64 直接被 SEGA DC 干挺了，但是索尼以不变应万变，降价接着降，169、149到129美元，最后干到了惊天动地的99美元。 PS1 的降价甚至严重的影响到了隔壁的掌机市场，掌机本来就是作为一种主机太贵无法移动的补充产品，同时因为掌机卡带容量太小，也没有办法塞下流程很长的游戏，所以当时掌机虽然有 Pokemon 这样的游戏奇迹，但是总体还是待在游戏鄙视链的底层，就像现在主机玩家和电脑玩家看手游玩家一样。现在 PS1 都干到99美元了，玩掌机也就图一乐，真玩家那不得玩主机？99美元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我要挑战10个。你疯了？不要啊，我要买10个。业界都被索尼的财大气粗震惊了，同时很好奇，哎，这么不给自己留后路，索尼次世代主机还打算怎么出啊？1999年3月1号，在长达数年的持续否认开发新主机之后，索尼终于堂堂正正的为 PS2 召开了一场发布会，但是真机没有露面，主要是介绍硬件规格。 PS2 向下兼容 PS1 游戏， PS2 搭载4倍速 DVD 光驱，还可以24倍速读取 CD 光碟， PS2 也是128位主机，四家 DC 的多边形生成数是每秒300万， PS2 达到了每秒7000万，全世界震惊了。次世代機の名称を皆様にお知らせしたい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。すごく簡単にプレイステーション2ということで、正式名称をプレイステーション2させていただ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。如果喜欢求支持求鼓励求关注，如果不喜欢欢迎私信我提意见。各位粉丝们等了好几年了，现在 PS2 发展史它终于来了，觉得十几分钟一期太短，熟悉的时长它也回来了。这一期主要是 PS2 的开发历史，下一期一开始就是 PS2 正式上市的故事，还不赶紧把一键三连安排安排，
点赞、投币、收藏、转发、评论、弹幕、六连，走起来！如果有充电，那就再好不过了。网易云音乐有纯音频，方便收听 ，QQ 群也欢迎加入哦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